内特，小一，这次交给你们一个秘密任务，在一个小时之内把这个箱子送到南港去分部。一德，这箱子里是什么？都说是秘密任务了，还问？一德，任务完成要请我们去实习餐厅吃饭哦。小一，你感觉到了吗？不像一般的情绪异常，有人遇到了危险。可是任务的时间不多了，你先带着箱子走，我过去看看。你一个人行吗？我可是要成为大英雄的人。这个男人看起来太危险了，从后面偷袭他也许还能有点胜算。谁？哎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一个人靠不住。哎呀，人呢？你是在找我吗？现在只能硬上了。好硬！很痛啊，小鬼！还成英雄！又来个管闲事的！你好厉害啊！你们还好吧？我们没事，就是你交给我们的秘密任务来不及了。你们打开箱子看看。哇，暗夜猫！你们能做出先救人的决定，我很欣慰。现在起，你们也是暗夜猫了。那现在去十七餐厅吃饭吧。